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泰坦，欢迎来到五月份的跟不跟。在这个视频里面，我跟大家分享我比较主观的啊，对于未来发售的一些看法，一些是确定发售日的，还有一些是不确定发售日的一些学习新闻。之前我也听过很多朋友跟我讲说，最近视频里面的发售日越来越不准了，这个不是我能够控制的。一个是现在所有的发售日都会一推再推，那再来呢，就是全世界每一个国家现在的发售日其实都不是完全一样的，大家不必过于纠结这个发售日期的准确性。在视频开始前，也希望大家能够先赞后看，人生灿烂。首先，5月4号会有一双乔三 Dark Mocha， 这个应该是一个女性专属的配色啊，不然这个配色真的是太粉嫩了。它中底的话是一个做黄的中底，然后后面那一部分用的是一个超淡的这种粉色。主体的颜色呢，就是跟普通 Mocha 一样，但是看起来其实更像白水泥的感觉，因为普通的 Mocha 它整个中底都是白色的，就更干净、更简洁一点。我自己应该没什么兴趣，因为毕竟是一个女性专属的配色，但女生穿的话挺好看的。对，接下来5月5号 Emily and Dior 和 New Balance 650要发售了，现在已经在官网抽签了。所以有兴趣的朋友赶快去官网看一下。配色方面的话呢，还是跟最开始做550的那个 Emily and Dior 联名是一样的配色方案，这个四个配色都是一样的。我自己其实最喜欢的还是白灰，其次是白蓝，排在第三的是白绿，然后白红排在最后一名。如果让我硬买一双的话，我可能会买深蓝色，因为白灰的550我已经有了，但是我应该极有可能不会买，我都没在官网参加抽签，根本就。5月6号会发售一双 Answer 4的白灰配色，这个鞋其实我在上个视频里面讲过了，再重新讲一下，因为官方补充了一些发售信息，的确是我没想到的。因为我对这个鞋其实很有感情，就是因为它是元年的一个低帮配色，但其实元年艾弗森是穿过这个中帮版本的 PE 的，打过比赛的，而且得了54分，所以这个配色其实就叫54分。2000赛季其实艾弗森拿过不止一次54分，但是他纪念的这场是1月6号打骑士拿的那次54分，季后赛打猛龙拿54分那场，他穿的是季后赛的那个白黑的版本，所以这个配色就让我更加不得不冲了啊！这个是我必冲的一双鞋。5月6号同一天还有另外一双我必冲的鞋，就是 Nike Air Zoom Flight 95，那这双鞋真的是太经典了，这个是基德当年啊非常非常经典的战靴。 Nike Sportswear 其实还是一直在做一些比较不错的复刻产品的，虽然说像这种鞋的话，基本上没什么销量啊，应该卖的比较差，但是他们还是会不断复刻啊，不断从他们的这些 archive 啊历史里面啊来挖出这些东西，来让我们这些老鞋迷圆梦，所以还是不错的啊。从这个角度来看， Nike 复刻还是在做一些他们该做的事情的。对，5月11号会有乔六的 Navy 配色发售，那这双鞋真的是非常非常经典啊，我自己期待了很久，我相信跟我年龄差不多的朋友应该对这双鞋都很有印象，也有很多人都在等它回归啊。它并不是一个元年配色，但是它是第一次复刻乔六的时候出的一个 Retro Plus 配色，也就是2000年，一晃过去22年了，这个配色第一次回归，真的是很经典很经典。这个鞋呢，我其实已经拿到了，就在楼上，但是我还没有开箱，我会在下周做一个开箱，跟大家分享我对这双鞋的看法，也算是一个买前分享，反正看就完了啊。5月11号同一天呢，应该会发售 Naruto 啊，火影忍者和乔丹 Jordan Zion 1的一个联名系列啊，真的是非常意外，也不算意外吧，因为可能之前就读到文章说过 Zion 特别喜欢日本的漫画，但是我没想到真的会跟火影忍者做这么一个特别官方的联名。一共会有三个配色，第一个配色应该是鸣人他变成仙人模式之后的这么一个配色，黑白那个鸳鸯配色据说是宇智波斑的配色，然后另外一个黑城的配色应该是尾兽的配色，就是九尾的配色，我也不确定对不对，但是看得出来 Zion 真的是很懂火影忍者，他选的这个东西不是很简单的，就是啊宇智波佐助的配色啊，或者是鸣人普通的配色呀，就是有选择的，这个很明显人家是深度这个漫画爱好者，应该是。对，5月12号会装乔四 Infrared 23啊，这个配色之前曝光了无数次了，我自己是觉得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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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般的一个配色，去掉红色的话会有点像当年做的那个恐惧配色的感觉，然后加了这个红色之后就很普通了。我刚才看了一眼这个5月份我整理的清单啊，几乎全是乔丹，就别的鞋可能还没有确定的发售日吧，乔丹的发售日基本上全都已经出来了。5月13号阿玛巴尼尔和乔二的联名，那这双鞋呢可谓是乔二今年联名里面的重中之重啊。那我之前其实就批过这双鞋，就是我觉得它做的不是特别好，很多人都觉得我有问题，也有可能是我有问题，但是我现在看了官图之后，我依旧觉得
做的非常一般。据说这个鞋可能只会在 Alma Vanir 的官网发售，所以如果喜欢的朋友千万不要忘了去关注一下它的官网。5月20号，冠希哥的乔五漏我终于要发售了，国内的发售日可能更提前，可能是10几号啊。整体呢就是一个这种缎面的鞋面，然后低帮乔五，黑红配色加上这种玉的颜色啊，官图已经尽量的把这双鞋打造的非常非常漂亮了，之前看谍照出来简直是不忍直视。在我心中这个算冠希所有联名里面就比较拉垮的一双。5月23号， Off-White 和 Air Force One 中帮的联名终于要发售了，这双鞋其实在去年就已经曝光了很久很久了，然后这一次终于发售了，我相信应该还是卖的不咋地，具体的发售情况很有可能会跟前一段时间发售那个 Blazer 类似，就是无人问津的状态。从中底形状、气垫形状、外底的纹路，整个鞋面啊都做了非常非常大的改动。我觉得其实这些改动的方向和想法都蛮不错的，只不过选择 Air Force One 中帮本身就是一个特别冒险的行为，即使 Virgil 还在世，我也不觉得这个鞋能够卖得有多好，更何况现在了。所以这个鞋发售出来我觉得应该是挺差的，我自己也是完全没有兴趣的。5月27号， Hello Kitty 和 Nike 的 Air Presto 啊，那这双鞋其实之前曝光的时候并没有觉得特别好看，但是官图出来了之后我咋觉得越来越好看了呢，就越来越香了。我自己本身肯定不是 Hello Kitty 的粉丝，但是杨同学是，所以说我很有可能会给他买一双。整双鞋从配色到上面做的一些图案呀、一些小细节呀，都特别清新，尤其是后跟它这个港宝啊，直接做成了一个 Hello Kitty 的脸啊，这个真的挺可爱的。包括这一次的包装盒做的也是非常可爱。5月份同时还会发售 Sleek Bambury 和 Crocs 的新一批联名，那这个鞋上一次发售就卖爆了，就真的是难以想象的发售和难以想象的炒卖价。这一次的话会发售绿色，然后一个奶白色，还有一个淡紫色，都挺好看的。如果我有机会原价或者说高那么一点点价钱啊，我也会想买的。这边也不得不夸赞一下 Sleek Bambury， 他整个对于鞋的创意和想法真的是非常棒，就任何一双鞋到他手里都能改得面目全非，但是又特别好看啊，这个是他的功力。五月份同时还会发售 Joe Fresh Goods 和 New Balance 9060，也是没有完全确定发售日啊，但是应该会确定在5月份发售啊。这个配色叫做 Inside Voices， 基本上所有的 Joe Fresh Goods 联名出来之后都是卖爆，而且炒卖价基本上都是节节高升。那这双鞋我相信应该是差不多的状态，只不过我自己对于9060这个鞋型是真的不喜欢，所以说我应该也不会买。接下来聊聊最近的一些球鞋新闻，我觉得球鞋新闻比发售还要劲爆，因为真的有些特别让人兴奋的东西，比如说 Nike、ISPA、ASPA 出的2双鞋，一双叫做 Link， 一双叫做 Link Access。那 Link 的话会在6月份发售，然后 Access 的话会在2023年发售啊。通过图片大家可以看到，其实比较夸张的，尤其是这个 Access 的版本，它可以完完全全把整双鞋拆分成不同的模块，那每一个模块都是不同的材质组成的，那这个材质是可以完完全全回收的，可以再回收利用的，所以整个想法和概念出来很有意思。然后这个鞋本身的样子做的也是真的非常的有意思啊，这种外观创意才是我小的时候对于 Nike 的这种印象，就是大胆敢做。做出来之后的市场反应也许不一定会怎么样，或者说会让很多人觉得很夸张啊，想不透啊，但是就应该怎么做啊，我觉得这才是能够推动球鞋设计的一种方式。至于说这个6月份马上就要发售的 Link 呢，其实就做得更加简洁一些，中底然后鞋面就是一个袜套套在鞋上，然后鞋带再重新套上去就可以了。这个设计也是蛮有2000年那段时间 Nike 特别流行像做 Woven 啊，做 Fullscape 的一些鞋啊那种概念和想法，整个样子出来我自己是蛮喜欢的。希望这只是一个开始啊，希望未来我们能够看到更多更有创意更好玩的鞋。接下来科比6 Mambacita 这个官图已经出来了，所以说离发售应该是不远了。那这个鞋真的是一波三折，当年其实出现了一个很有意思的事儿，就是某一个鞋店啊，具体名字我记不住了，他那个货应该是弄错了，所以说大家在网上买季后赛那个配色，就是上一个科比6发售那个配色的时候，很多人就收到了这个鞋，收到了之后当然就起飞了呀，因为大家都知道这中间合约发生了很多问题，对吧？所以这个鞋一度在市面上的炒卖价真的是非常非常高啊。这个配色本身其实没什么可说的啊，我们已经看过很多次了，然后也很简单很简洁很漂亮。我自己当然是想要尝试买了，但是如果要加价的话我应该是不会买的，因为如果是善款的话我是不会交到鞋贩的手上的。接下来 John 跟 ASICS 联名的 Kayano 14、这一次 John 终于将魔爪伸向了亚瑟士啊，一共会有2个配色，然后这两个配色做的都是非常一般，非常非常非常一般啊，完全没有任何让我有购买的欲望，这就很尴尬了，因为我又喜欢 Kayano 14，我又喜欢 John，
但他们放在一起，这个鞋做的实在是太一般了，就真的太一般了。我甚至觉得很多普通的卡诺十四配色都比这个要好看。接下来咱们来聊一聊 Jordan Luka One。其实相对于之前曝光的 Zion 2，这双鞋我自己更有兴趣一点。虽然说官方并没有给出太多信息，而且整个外观看起来是比较平庸的，但如果你仔细看的话，就这么一张图片可以让你仔细看。如果你仔细看的话，还是蛮有意思的。首先，这个鞋楦看起来是比较宽大的，所以我觉得比较适合宽脚的朋友。那其次呢，鞋面材质比较简单，然后它整个鞋里面应该是有一个内靴或者半内靴的设计，看后跟的话可以看到。然后中底的话呢，用了一个新的泡棉，叫做 Formula 23， 然后可以看到它这个侧墙啊是很高的，因为它中底绝对不能这么高，所以说整个稳定应该还是蛮不错的。同时另外一个新科技叫做 ISO Plate， 我觉得应该是一个 Fly Plate 的变种或者说降级的版本，因为这个鞋肯定定价不会很高嘛，所以它不可能用 PBAX， 肯定是 TPU， 然后就是两个 TPU 放在后跟儿加在一起，然后前掌的话它也做了一些稳定的装置，不知道是不是也是 ISO Plate 的其中一部分。我自己是蛮期待的，所以希望后期能够有更多的信息让我们来看一看这双鞋。接下来是 Sky 和 Nike 的 Cortez 联名了，这双鞋其实我自己还蛮期待的。 Sky 跟 Nike 联名了这么多鞋，这双可能是第一双真的有点科技含量的鞋，因为前掌有两个 Zoom Pad， 所以我觉得上脚之后穿起来脚感应该是蛮不错的，而且外观的话就不用说了，我觉得所有的 Sky 联名外观其实都做得不差，所以这双鞋我自己是属于很期待的。接下来亚瑟士 Metaspeed Plus， 这个是继去年 Metaspeed 出的一个延续款或者说第二代产品啊，同样还是会出两双，一双是 Sky， 一双是 Edge。 那 Sky 是更专业一点的，为了追求速度啊，竞赛型的，而 Edge 的话呢就稍稍好一点点，就是便宜一点点，同时也是适合更多人群可以穿着的。基本上这一次我看了看官方的说法，没有什么太多的改变，只是微调了一些碳板的角度啊，或者说可能韧性上面做一些调整啊。我自己是有点期待，但是因为我现在的跑步水平完全配不上这两双鞋，所以说我买来更多的就是体验派的，体验体验就够了。外观的话我是硬看也没有看出来跟去年有什么区别，只是颜色这一次做了一个绿色，还蛮好看的。其实最后是 Bad Bunny 坏兔子和阿迪达斯的另外一个 Forum 的配色曝光了，这个配色真的非常非常漂亮，这个可能是我自己最喜欢的一个 Forum 和 Bad Bunny 的联名。之前的联名配色其实炒得都很高，但是没有什么配色是我特别特别喜欢的，那个粉色其实蛮好看的，但是我也没有买，而且炒价太高了。现在这个配色，这个蓝色真的是非常清新，非常非常棒。我最近不瞒大家说已经快要进入 Bad Bunny 联名的这个坑里面去了，就怕深陷其中啊，希望不要深陷太深。以上就是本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非常感谢看到最后，你可不要忘了帮我扣个一，也希望大家能喜欢今天的内容。如果你觉得我这种视频形式你非常喜欢的话，千万不要忘了点一波关注啊。我是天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